好想要退休啊！但退休到底要准备多少钱呢？今天就带大家上街直击，大家对于退休的想法跟规划是什么？我现在就想退休啊，环游世界，然后想买什么就买什么。60岁吧，大家都说越早越好啦，但是我一直没有规划，花多少存多少的概念。我的钱都交给我妈处理耶，她都去买一些股票跟基金，赚赔我都不晓得。我从学生开始就有打工存钱，每个月大概都会买共同基金3000块。我父母也不太需要我照顾，55岁就可以退休。我跟我老公都已经讲好了，我们其实打算不买房，预计应该是明年就可以退休了。我觉得他最好帮我算好我要存多少才可以退休，给我一个比较无痛的理财建议，然后帮我寻找好的投资标的。因为我大概知道我退休要存多少钱嘛，因为我之前股票赔蛮多的，所以现在偏好稳健的做法。哇，不止菜鸟老司机想要好好退休，就连骨灰级网红蔡阿嘎也开始规划退休，还亲身试用推荐基富通好好退休平台。精选的45档退休基金产品它都是经过专家严选过的，专门为国人挑选适合退休准备的基金。我有用过它的退休计算机，可以算出每个月固定投资多少钱。我觉得这个蛮简单的，我都会用了。我觉得老人家应该有会用，我回去教他。我有参加这个退休平台，上面的退休计算机非常好用，然后也会提供一些建议。存退休金是长期的计划，所以我其实希望稳健一点而且平台上的基金都有专家筛选过，长期的投资也会比较放心。没错，基富通好好退休准备平台有个超贴心退休计算机服务，只要输入年龄、性别、预算退休年纪和退休后每月花费，再写上期待的投资报酬率，就会算出退休金总额，还有每个月需要投资多少以及适合的基金。难怪连骨灰级网红蔡阿嘎也大推。另外，交易平台上的基金都是由国内外数千档基金中层层筛选出来，而且经理费不到1%，其他交易手续费更是全免。想要安稳的退休生活吗？基富通好好退休准备平台会是您的好帮手哦。